今天我们来玩一个考验智商的小游戏，它的名字叫八仙过海。玩法是把这八根木棒平铺进这个盘子里，规则是不能叠在一起，也不能立起来。别看它听着简单，其实难度也很一般。我们就计时五分钟吧。每一根都有一个斜面，我们先把它分一下类。按照长短的不同，一共可以分为四组。先简单的尝试一下。这样放是不行的，两个斜角对在一起是一个直角，这也是一个思路啊，不过好像没什么用。玩这种小游戏不能用正常的思路，我要换个方法。虽然全都放进去了，但这两个角被顶了起来，哎，有点意思啊。哎，可以这样，那这中间应该能放下两根了。咦，还不行。哦，对，应该反过来用，草率了。好的，全都放进去了，时间刚好五分钟。用了这么长时间，我不太满意，其实应该早想到的。这就是一款考验创造力的益智玩具，找对思路之后很快就能拼好。这个答案你想到了吗？